每次神父交代我要祷告十五分钟，我都祷告才只有三分钟而已。告诉你，祷告就是都请你祷告，每天在家里自己。听我讲，这是神父交代的。神父本来啊，对于我的前妻啊，我的心里啊只有三个字而已，不理他，因为我实在是气死了。神父说这样是不对的，他说啊，还是要用不理他也是恨的一种方式啊。我是觉得我没有恨了，只是没有办法沟通，只能够用不理。神父说这样还是不对的，不理也是恨的一种，应该用爱他的心去爱他，爱所有的人一样的心态去对待他，不能够用不理的方式。那我就接受神父的说法。那神父强调特别每天要做十五分钟的告解啊，怎么告解呢？每个人都可以这样做的。他说，主耶稣基督，因为我是罪人，请给我力量来克服一切的罪恶。主耶稣基督，因为我是罪人，请你赐给我力量来克服我所有的，避免你犯罪，让我能够用爱来对待每一个人，不要说对某一个人刻意的来不理他，对每个人，对家宏，对妈妈，都要更加的要用这一个爱的观念来对待他们。也希望主能够赐给我这一个力量，我让我能够做到这一点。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阿们。换妈妈讲了。好，听我讲，那把这一段学会吧，回去带孩子，你就跟着我来学着这样的祷告方式吧，这是神父交代的。主耶稣基督，因为我是罪人，请你可怜我们，给我力量来克服，避免来犯罪。希望他赐给家宏，赐给妈妈力量，减少他们之间的冲突。我都很担心他们到了国一的时候，他们两个怎么去面对那个叛逆期。我跟妈妈之间都会，我都是家暴的受害者，那我的儿子以后怎么办呢？国一的时候怎么办呢？那个才严重呢。主啊，请赐给我们力量，把这一些能够圆满的把他有家宏一个圆满的成长空间。虽然爸爸妈妈不能够当夫妻，可以当很好的朋友啊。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阿们。其实呢，祈祷不是说就是只有一定口头讲，其实你生活中的一些困难都能够知道，只是说你可以去呼好他，你可以去祈求说啊，但是最重要你要呼好，你祈求就先说是认罪，说我是谦卑的，因为天主叫你顺服，然后你如果说你呼好说你求救的时候，你就想是你软弱的时候。人是这样，你软，你就是要求救，是因为你在最困难的时候，所以他就天主就要你这样的心情。我要你神，你来跟我在一起，我知道你跟我在一起。事实上，神一直都在，天主一直在我们身边，因为他用耶稣已经亲自来告诉我们怎么过日子。你在世界上的生活是很苦很苦的，所以他告诉我，我们这些苦要怎么来度过。结果他教我们怎么度过，是我们奉献、牺牲。他教我们，因为他自己本身就为了我们来牺牲，教我们。就是牺牲奉献。他说圣经里面讲一句话，如果你为朋友死，那是最高的美，最高的爱情。对，耶稣就是用这个交给耶稣的精神。所以呢，你今天呢，你不要再计较过去种种，你说主要是说你接受他的一切，你知道他是也是有病，你不要说他病，其实我们有病，我们多多少少都有病。所以这种情形说彼此在体谅之中，你才有更进一步的，才能够再讲更美好，在彼此